青瓦台，名字很好听，对吧？但是这房子背后的故事可是跌宕起伏。多年来，它一直是韩国总统的家，它历史悠久，可以追溯到公元1104年，那时候它是皇家的休闲场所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青瓦台经历了几次翻修，当然名字也改了好几次，从宫廷花园到总督府它都经历过。在日本占领时期，它甚至被称为景武台。你能相信它以前不是蓝色的吗？1948年，情况发生了变化，李承晚总统搬了进来，决定再次称它为景武台。但这个名字并没有被沿用下来，直到1961年，青瓦台才有了它著名的名字。尹都善总统认为青瓦台韩语里的青瓦台更好听，于是这个名字就沿用了44年。好了，有趣的事情来了，人们开始说青瓦台被诅咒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住在里面的每位总统似乎都运气不好，比如说李承晚总统，他被迫辞职，最后客死他乡。还有朴正熙总统，结局很悲惨，他被暗杀了。卢武铉总统的故事也令人心碎，他在接受腐败调查期间自杀了。这只是几个例子，从流亡到入狱，从丑闻到自杀，住在青瓦台的总统们都遭遇了各种不幸，难怪人们开始私下谈论诅咒的事。那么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不幸的事情发生呢？有些人认为这都与风水有关，风水是中国古代的一种平衡能量的学问。他们说青瓦台的位置不好，想象一下，一座像赖里头一样的山耸立在你家的上方，不太好吧？这就是一些风水大师对青瓦台后面的山的评价。还有呢，青瓦台离另一座重要的建筑景福宫很近，有人说这就造成了一种能量冲突，就像两块磁铁互相排斥。也有人认为占领过韩国的日本人对这块土地的能量做了什么手脚。青瓦台下面会不会埋藏着一个隐藏的诅咒呢？接下来说说尹锡悦总统 break time 不 0.25，他决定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2022年，他做出了一个大胆的举动，将总统办公室搬到了位于龙山的国防部大楼。他说他想摆脱青瓦台的帝王气息，更贴近民众。Break time for 0.25。另外，也许换个环境就能摆脱那个讨厌的诅咒。然而，并非所有人都对搬迁感到高兴。Break。有些人认为这是浪费钱，还有一些人担心青瓦台的历史意义。那么搬迁有效吗？你们尹总统逃脱诅咒了吗？萨宣，现在下结论还为时过早，但有一件事是肯定的，青瓦台将永远是一个充满神秘和奇闻的地方。